今仔日早起，李林喜乐保养院的医生是来到鹿港的白兰氏博物馆报佳音，分糖啊，给大家为因带来满满的祝福。白兰氏除了观景保养院加菜金以外，嘛趁着今仔日冬节，准备了丸仔给因吃，希望医生一切拢会当顺利圆满。医生是唱着这轻松又个欢乐的歌，献给白兰氏的员工。李林喜乐保养院一直以来甲白兰氏拢互相配合，逐年医生拢会来报佳音，为因献上满满的祝福，感谢白兰氏对因的支持。透过唱诗歌，透过彼此这样的一个祝福哈，带来那种生活当中的彼此的交流跟这样的一个喜乐所以我们的孩子都很开心今仔日。未来白兰氏基金，因为这个是他们觉得，白兰氏基金就像亲人一样，长期的陪伴他们，也给他们很多的支持。我们真的是非常的感谢，有这样的一个企业，三尽社会企业的责任，爱是在别人的需要上看见自己的责任。我觉得这个公司，白兰氏公司的确，给我们有这样的很大的那种温暖跟支持。虽然现在很多东西都已经变成自动化，但是白兰氏也是坚持跟喜乐合作，希望可以提供医生自力工作的机会。谢谢，节日快乐！节日快乐，谢谢。白兰氏跟这个喜乐保育院的结缘应该是从2001年开始，那已经持续了16个年头了，非常非常不容易。那我们统计过啊。透过他们帮忙，这个折的礼盒已经超过275万个礼盒，然后整个产值也破了千万，哇，真的是一个非常不容易的事情。那尤其是在现代社会，什么都在变化的时候，我觉得有一件事情能够持续的做16年，真的很难得。那事实上，我们的工厂的这些礼盒包装，其实现在越来越自动化了。可是我们为了秉持，回馈社会还有企业社会责任的这个理念呢，我们还是坚持保留这个特殊的这个守则的这个礼盒。那我们希望就是能够提供他们这样自力工作的一个机会。那事实上这么多年来他们的表现也非常非常的好，就是完全没有让我们失望。今天是冬节，白兰氏也特别准备了加菜金加丸仔，希望印象以后都可以顺利圆满。新中华新闻蔡中青，鹿港采访报道。